这个不能包了吧？我刚好没来啊，来，
超可爱吗？这一包两片，这包鱼啊，这包嘛鱼啊，我两片拢给你五包。煎红烧可爱吗？比过年嘛更好吃，比过炊红烧更好吃，五包四包，一个人给两包拢给你三包。满满一碗虾米糕，加红烧可爱千八，两百块钱一片，好吃吗？来后面。哦吼，等一下就来。这伫厝里咧，阿妹伊可能有听到。来蛤蟆两百，伊袂来，伊爱游泳厝诶，到尾厝来啦。跟我同款诶啦，听好诶啦，大话。卡车嘛来啦，对嘛来，卡车咩来？阿华咯嘛。我讲，你卡车上来，我知你上来，我知。哦，有够舒服诶，对咧。就是压着嘛，就是压着嘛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无啦，三个人给了，来七百块嘞，没有蛤蟆了，来三。没有了，最后两块喽，蛤蟆100块，七百块，没有蛤蟆，萝卜，七百块，蛤蟆七百块，没有人要吃蛤蟆哦。有啊吼，我给你存钱了，你也要吃，你跟我讲。然后我的玉米浓汤这边卖一道，来鱼皮300块2包，你买不起哦。不吃的鱼皮，你刚才没有买到鱼肚，我们的鱼皮也很好吃。来2包，给你300块来，1包180啊，一斤重。来2包沙拉沙不？来3包，2包喽，来2包喽。来鱼皮啊，来小姐要来2个。喜欢冰板的对吗？对啊，用料起。你等下，你也喜欢冰板。白鳕鱼又找到一箱了，刚才没有买到的，快一点，1000块。一百块，一百块，赶紧，一百块，赶紧。谢谢。没。你给没买几千？跳舞哎、欸，阿姨叫我跳舞，你看，你看，跳舞叫干啥？哎，
时要你再来看跳舞啦。谢谢。来，500块能大只摸有人要争无？很漂亮又大只的摸鱼，都漂亮。有没有想吃摸鱼？打1000块给我啦。别别别啊！打不赢摸鱼，来1000块，没人给奖。来1200。摸鱼进7只，超过1050，加1000块没？来1000，来拢摸鱼。1000块，我爱。阿姐嘛，十个。哦，我挂蛤蟆哦，1000块，一个中包。一千我爱，我得了解。来，一个客人1000块，全部都给你。来，1000块，只有一位。来，1000块，一个人给你好不好？要谁要吗？挂蛤蟆弄我里啊！来，1000块来，全包了哦。全包了哦。小姐，你快给我回来摸彩了，我太感动了。花了多久？来，再送一包狮子头。谢谢。他故意要来买的啦。你看可不可以破纪录？纪录是5万块。我没带那么多。加油！为了要破纪录，我借你。我抢你200斤的牌，200过来，给推牌，这块的冠军哦，给推冠军哦。刚才没有买到鸡腿盘的最后一箱，来，一人一份200块来。小弟来了。1400块，来，1300块，来，1400块，1400块，最好价卖掉。1400块好不好？来，200，九姐妹牛二两鸡腿盘。200块。想要吃鸡腿盘？高级贵级同款，到10斤来200块，九姐妹来牛二两鸡腿盘。对，这对哈，对700块，来200块，别钱了。Hello， 不要出镜的来，按摩牛二两斤的买够了没？肩膀来，大哥也要来，背包，小香肠苗后，来电梯，来10斤哦，你好，请大哥也来。这没有骨头，没有骨头，哦，这是真的鸡腿排，来5斤，来7斤，来8斤，9斤，来10斤哦，你来200块牛，好，两鸡腿排，真的好吃哦。最后一箱的牛二两鸡腿排，来没有买到的快一点，来人八块来4斤，来6斤，来8斤，来10斤，真的很好吃，超香的，来200块来，人八块给弄开来，啤酒鸡啊，来牛二两鸡腿排，有啦，啊你讲啤酒鸡啊，就是要跟你结。谢谢。你跟我问就不一样啊。来8斤，来10斤。来200块，没有人没有奥良鸡腿排，真的很香。欸、他只有看直播，而且不会辣。对，200对哈、哦，奥良鸡腿排。他有看直播，打字给他，很好，谢谢。好，来小香肠，来。要不要打电话？来，要吃小香肠的最后一包了吗？没有了吗？够完了。不准量。来，两个人给几个哈？我要卖200，才有这么多条，12条。外公，我卖袂两百，你这样添上一条，等于真等于行，等于差本，一百块完。小香肠一个人12条，100块。来，小姐要13条，14条，15条。来，一百块来，结账我聊你。小香肠100块，一百块你可以买200、300都可以，没关系，100块就好了。小香肠一百块来，哪边讲安全的？一百多，一百块来，阿妈可没讲安全，都不然被扣钱出来，都破乱的。来，一百块阿妈。我敬老尊贤，慢慢来，乌白来，你食到这位你就知啊。你几位？你几位？哎，阿坤啊，你来。来一个人包15条。6个。阿伯开阿包开，你叫阮少年来包。少年阿伯讲。你冰淇淋。冰淇淋。6个。6个，6个。纯豆店的物件来，应该已经调咖啡过来。到现在全部了吗？来3、6、5百过来，3个客人来，来500块。有人要减百一样，来500。小香肠，稍等一下哈，我少年人没等来，伊咧包得紧。哎，来吧，现在香肠有买百一样的举手。
他那女儿两个没买完，你就给你买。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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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他要看，只就去买几两，因为不贵些啊。来，一个人两盒为单位，不用买一千，不用买八百、五百块了，全干杯。用这里用行用叉来分成二价，来两家做开来。了了，你能全部了了呀？你好。两老哟。来五个人给你哦，个个人而已哦。两盒一起卖你五百。两百块小鱼哦，三百了。揽一个减两百，三百块。来，啥物人要干杯？来，揽一个来。慢啦，无无无。来，三百块来，来两杯来。人家功夫我赚到啊。上好是三百块来两盒给你，不用五百了，真的要收了，所以不要卖五百一千了。来，三百块两盒一起给你，三百块最后三啦。但每个坑安尼话，真正是哇。来三百块，个人无要着干杯，来倒。上交我三百，算袂着。好，拿起来。很重，我要怎么拿啊？好，我拿。很重要怎么拿？啊，别的工商会，你要听清楚，你要尊重清楚。我听清楚了。拿小香肠，谁买的？下午拿哈，来小香肠十五条的，阿嬷阿嬷一包阿嬷的，你阿嬷的帮我买叫，你也别叫，别叫阿嬷叫妹妹无去，好，来玉米龙汤，我唔差个有咧，到我人要煮，两大过来，玉米龙汤，加了就好吃了，大公今天呢？外面就秀啊，你卖变两包了。到十一月你慢慢吃，绝对吃得完。来，我包两包、七包、两包。你可以买一份、两份，随便你料料呀。七包没包，来七包给我。一百块就好，加热就好了。来七包，一百块，给你公里，你那边报报销，我给你送报回去啊，你。来七包玉米龙汤，也非常好吃的。你们去加热就可以了。来一百块玉米龙汤，来五包，来两包，来讲今天买七包，七包玉米龙汤，都拿到了吗？来小姐，这个我可能几包不该打广告了，卖光汤了，把它聊得不妥了。来七包过来，是别怀疑也别生气了你。来七包玉米龙汤，够了，宝贝了。来七包，喏，去掉哈，好，谢谢。来报报销吧。炸虾啦，炸虾啦！我能叫爆爆虾，大成跟小爆爆虾来，你讲，你五百、七百、两百块，两百块来。大佬哥，你问我讲，你涨十克要吃完了？今天阿杰，涨没十克啊？哇！涨的吃完了。吃完了。就是这个，它叫爆爆虾，哇！那我们简称它炸虾。人家欧家人没十克啊，人暗时啊就变完了。三克啊，三百，两百块，几克都开对，来两百块来。大全跟岛爆爆虾超好吃的，来两百块，两盒就两百了啦。我不想不够，太小心钱，因为这不要小哎。来两百块，爆爆虾炸虾够了。这个时间啊，这个时间，没关系，没有吃过买两盒，下个礼拜。对，白大哥有来啊，在这边。两天啊，两分钱的八倍啊。白大哥，来吃饭吗？我的气价，我给你吃饭，我得了。你看人买两百，佫加买一百，啊！你佫真正佮你看，伊真正涨十克，食了呀！我无甲你骗。我了两份，两百就对了。来，两盒一百块，真正好食。来，阿弟好。气炸锅料和气炸锅料，这么有成绩。来，一百块来，这一克好十只，哎呀，人个笨蛋，虾肠嘛无啊好食呢。来，一百块，好了吼，包包虾，炸虾一百块。好，谢谢，乐意。十月十，才过十二天啊。
不对？我跟你讲，你讲马吉德好，马吉德好，马吉啦，哎呀，马吉啦，马吉，耶！好了，下面了，谁要是？哎，一二三四，一个人拿两包就好了。爸，来几包给我。嘿，我没有包一百的，各位，来几包给我。100块，不是一包，是两包，加饼。啊，来呀，黑的，黑的，好，来了。